相信大家呢都听得非常的愉悦。那我想接下来呢，我们下面的这一个曲子呢，名字叫做《智慧之海》，智慧之海。那这首曲子呢，是作者想象在日本的和歌山县的著名景色白滨海岸及三段壁所作。那么在音乐一开始呢，是由我们的竖笛模仿海鸥的叫声，那像是太阳即将露脸在清晨的海面上，带出主旋律并扩大发展，描绘船只行驶在宽广的大海。接着由中音萨克斯风演奏的独奏片段，如母亲般眷顾着我们的温情。那么中段呢，就是进入了我们三段壁的风景，那铜管厚实紧凑的节奏就像海浪拍打着峭壁，而木管快速的旋律表现出海浪与峭岸相互撞击时所并见的浪花。那么全曲呢，时而澎湃，时而璀璨，尾声将最初的主题再次导入，以辉煌之势结束。那我想还是一样，不要吝啬你们的掌声，再给他们最热情的掌声来欣赏他们的演出。